各位顶凡夫，各位领乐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先由后学学习导读，请各位前贤先检查麦克风是否已经关闭，谢谢。开经记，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诵永嘉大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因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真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日朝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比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曾尽未成魔，今日分明虚口欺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。唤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灾业寻知我不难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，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虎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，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因机终不逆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敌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曾无善知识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死忍力？宗一通，说一通，定慧圆明不智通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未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
相向奔波思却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莫动静安然。纵欲风刀长侃侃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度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入兰若，沉吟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是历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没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我能解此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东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步入云霞底上。降龙波，解虎旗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无事标行虚事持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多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逐必逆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藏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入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皮肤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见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与月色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灵觉何交涉？
不可毁，不可战。体若虚空，物涯暗。不离当处，常湛然。命极之君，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之莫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晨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中子。明明佛寺曹溪士。第一家舍手传灯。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此土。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。有无俱浅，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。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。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恒垢尽除，光始现。心法双旺，性极真。皆末法，20事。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甚远，悉邪见深。魔强法弱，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。恨不灭除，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。不须怨诉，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，杂树。欲觅深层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有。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。3岁便能大笑吼。作是也甘主法王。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没人情。有疑不决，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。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。他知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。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。亦曾考诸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休。入海算沙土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。汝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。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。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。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。空拳指上生死解。直指为月往施功。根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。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其业障本来空。未了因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。并欲依王真得着。再欲行禅之见力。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施犯众悟无真。早时成佛已经在。狮子吼，
未说，身皆懵懂还不答，只知泛众障无敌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梵语沙，玻璃荧光真最洁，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自是供养感疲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古遂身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浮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大悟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汤汤，未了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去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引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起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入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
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时后叩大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王佩仪，姓氏洪宝慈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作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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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